最后一首歌，如果唱完之后没有声音，那就真的是最后一首歌，下午有一首歌排练。好，接下来这首歌很适合50肩的朋友一起做复健，爱我的请举手。该发生的没发生，等等再等待的，才完美也不完整。等等慢慢慢，等等慢慢慢，把美梦逐渐快乐也不兴奋。等等再等待的，青春变成鱼尾纹。等等再等待的，失去灵魂的标本。等等慢慢慢。等等慢慢吞，10分1点5分，不如给我一个再一个人。爱我的请举手，爱我的请点点头，爱我的请举起左手，我爱的请举右手，爱我的说出口，爱我的请说出口，爱我。请说哦，有时候一次不足够。季老师，该发生的没发生，等等没等待的，再完美也不完整。等等慢慢慢，等等慢吞吞，把美梦逐渐快乐也不兴奋。等等等待的，青春变成鱼尾纹。等等再等待的，失去灵魂的标本。等等慢慢慢。等等慢吞吞，10分1点诚恳，不如给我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，再一个人。爱我的请举手，爱我的请点点头，爱我的请举起左手，我爱的请举右手，爱我的说出口，爱我的请说出口，爱我就请说哦，有时候一次不足够。给季老师。